嘉哥用这40块钱的木料就做出了市场上卖4000多的浴室柜。其实这些实木家居的材料都很便宜，贵的是人工呀，除非是对木料有特别高的追求。不过咱们普通人家沙木足够了，这一堆也就40来块钱，看起来挺旧的。把表面刨掉，里面的木料也是跟新的一样。再裁出合适的大小，画出需要做榫卯的位置。先把榫卯开出来。这房子建了1年了，嘉哥的木工活也是越来越熟练，工具也是越买越多。这个柜子呢是用在工位的，工位是复古民国风的装修，也是这个卫生间最大的家具，做了1.1米长，管它有多少东西都放得下。开始组装柜体的背板、侧板以及看面。还有柜门，全部都要仔仔细细的打磨光滑才能上漆。这边靠墙的上一遍底漆防水就够了，面漆就算了吧，也挺贵的，反正以后也不会挪动它。然后安装抽屉，先把滑轨装上。还有2侧的柜门。全部装好就可以抬到卫生间了，把冷热水管穿进来，然后把定制的食材台面放上来，找到下水开孔的位置，把孔开出来，撕掉食材台面的保护膜，再把台盆放上来。这些都得提前安装，不然根本就没办法连接水管，还有水龙头也是，全部装好再把台面归位。又买了这种黄铜拉手，是我想要的复古民国风味儿。装上之后，感觉那个味儿一下就出来了。这边是放洗衣机的，设计了高低台面。刚开始是想做一样高的，好看一点，但是考虑到我这个1.5米小土豆的身高，还是放弃了。又添置了一个石头迷你洗烘一体机 M1 Pure。你们天天看嘉哥做这个做那个，好像很勤快的样子，但是那些要手洗的贴身衣物，他是从来都不会洗的，都是我洗。我不洗，他就真能攒着，这得滋生多少细菌呀，简直不敢想象。而且万一碰上阴雨天，洗了也晒不干，容易有味不说，要穿的时候没得换才是真难受。所以我赶紧做功课，挑了内衣洗衣机，最后买了这个石头迷你洗烘一体机 M1 Pure， 我就能解放双手了。它的容量很大，不仅能够洗内衣内裤，平时换下来的睡衣、瑜伽服也能一起搞定。而且它还可以根据衣服的重量智能投放洗衣液，270毫升的大储液盒，加一次洗衣液可以用1个多月，不用每次都担心自己放多或放少了。如果先洗了嘉哥的衣服，我就会用一下这个桶自洁功能，用高温烫桶和 UVC 紫外线除菌，保证了桶类洁净之后就可以放心洗自己的衣服了。一般内衣内裤我都用这个高温煮洗模式，边洗边消毒的那种。洗前洗后 UVC 紫外线除菌都会自动开启，双重除菌好有安全感。生理期偶尔用下特自洗，配合精子球用的话，就算是96小时重度血渍也能洗得干干净净。以后被姨妈弄脏的裤裤就不用丢了，这个挺好。现在这里还缺了一块镜子，我想要类似长八方形状的，有一点小轩窗的感觉。嘉哥和老师就用做柜子剩下的木料做了一个镜框。然后50块钱在卖玻璃的地方花了一块镜子，装上去刚刚好。再打上防霉玻璃胶，用来固定镜子和镜框。然后打上螺丝，这个是用来固定上墙的。刷上漆就得到了一块复古民国风的镜子。再把墙上开孔，打上固定用的螺丝，装上去试试。这也太好看了吧！